完了。据称，爆炸发生在当地的凌晨四点左右。当地民众介绍，四点多第一次爆炸声音还比较沉闷，直接把他从床上轰醒了。第二声爆炸紧随着的就是房屋震动，都感觉到要炸到他自己了。到早上时间，有民众看到很多当地的车子都在往北逃，到处堵车。消防车和穿制服的化工厂工人还在往大火的地方走，火很大，民众说不敢想象里面是什么样子。哎呦，你看。在微博上，很多当地民众纷纷贴出事发时的视频，场面惊悚。视频显示，爆炸起火地点不止一处，火光冲天，上空伴随着浓烟滚滚。消息说，化工厂启动了一级预案，目前还在紧急处置中，事故原因和伤亡情况还不清楚，本台将持续的予以关注。新唐人记者王凯旋综合报道。